小声之歌啊，整个心情都特别特别的好，就是整个景观啊都非常的舒适。你看，听到很多欢笑声，还蛮多人在下面聚餐，都很开心。哎，那我们刚刚一路从餐厅的位置啊往上走，可以看到沿路其实都造景造得非常非常的漂亮。白天的下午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帮大家介绍的是位在新竹琼林的景点，它的前身叫做新鲜森林，然后目前已经就是做了一个改版之后，换成了这个小声之歌，对，是一个非常非常梦幻的景点。那我们其实已经看到，就是前一段时间它有很多试营运的广告出现，那今天我们特别就是来这边看看，从新鲜森林改建以后变成小声之歌的园区到底有多漂亮，非常非常期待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到它的园区门口，就是它的大的门牌 OK。然后后面这边就是它的售票亭，另外啊，这边也是一个宠物友善的园区，所以也可以带宠物。今天我跟我妹带了我们家小狗一起来玩，里面很漂亮，后面就是它整个园区。然后停车的部分，我们刚刚是从最上面下来，其实这边就是在琼林的飞凤山，琼林有一个蛮知名的算是登山的小景点叫飞凤山的旁边。好，然后从飞凤山进来以后，一路往指示标开，那你们可能看到的都不是小声之歌的标示，是新鲜森林，就是它的前面的名字，所以你们也可以跟着新鲜森林的指示标往里面走，就可以找到停车场。对，那它停车场就是在售票亭的前面这边有一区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售票亭在往上，就是我们来的路上那个路边其实都可以停，这个路边都可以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准备进去。售票处，然后这边是票价是平日跟假日都是一人150元，然后可以抵园区消费100元，然后当日有效。然后这边是宠物友善的园区，就是带可以带那个宠物的门票。准备进去了，那从那个售票处进去，那进去不要忘了就是防疫要戴口罩，虽然说里面人数很大。哇，好可爱哦，看这个大朋友。好了，我们进去了，我们带着他的宠物。整以后的小声之歌真的是非常漂亮，它整个造景啊都非常有意境。然后今天礼拜六的下午，其实非常非常多人，全家大小小朋友啊，还有带着宠物，很多人来着。你看下面还有一个沙坑，这边很适合带小朋友来玩，然后环境非常的舒服。然后上面有餐厅，那我们要准备去餐厅那边抵换那个低消的部分。我们来到小声松饼吧，小声松饼吧是这个吧？然后小声烘焙跟小声慢食是这一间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还有什么餐点可以享用呢？啊，
我们现在在餐厅的上方，那边有一个很漂亮的户外区，可以在户外区这边享用下午茶，然后餐厅就在后面，小声之歌，然后2:30到4:30的下午茶，莫凡比的松饼加冰淇淋。OK， 我们进去吧。意大利面炖饭、白餐，现在还可以点松饼，还可以点下午茶。然后一楼的部分呢、也有这个户外区可以享用。然后餐点的部分呢、这边比较知名的有小熊烧，小熊蛋糕的感觉。然后另外也有一些外带的餐点，像炸物类的，还有肉卷，然后饮料。那另外啊，在这个餐厅前面的池子有一个景观池，很可爱，还有养水鸭。然后餐厅这边很贴心的是，它有准备这个吐司，你可以拿吐司到这边来喂下面的鱼，贴心，很漂亮。这边真的是到处都很漂亮。舒服，来全家来这边，假日来午后来约会啊，吃个下午茶，晒晒太阳，景观都非常非常美。然后就是从二楼的部分往园区下方去观景，很美吧？下面有人在野餐，然后刚进来的地方。这边有蛮多是新鲜森林之前留下来的一些装置艺术，就让大家拍照的装置艺术，像那个 Love， 其实都是之前留下来的，但是改成这个小声之歌之后，感觉上在整个庭园的造景上面，真的就是比较有一种森林的氛围。景观啊都非常的舒适，你看听到很多欢笑声，还蛮多人在下面聚餐，都很开心。哎，那我们刚刚一路从餐厅的位置啊往上走，可以看到沿路其实都造景造得非常非常漂亮。那我一直被最山，就是有点最顶的地方这一个建筑入戏。那刚刚有讲，它看起来其实很像一个教堂，那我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你带大家来逛一下，看看这个是什么。小小的楼梯，看起来是没有什么哦，它真的就是一个小教堂，感觉像是可以在这里有一些仪式。来看看，好美哦！然后有一个也有那种玻璃，彩色玻璃的感觉，带大家来看，它非常非常的漂亮，因为它做了一个膜拜的手势，然后它是一个彩色的玻璃。站远一点看，就是它的整个全景的样子。然后有一个小小的讲台，所以可以在这里感觉上是可以有一个简单的证婚仪式的感觉。我觉得这里应该也蛮适合求婚的。然后上面有一个水晶吊灯，很空旷的空间，不错哎。这边就是如果大家来的话，可以走上来看看，蛮美的。然后从顶上这边往下面看，这也是一个制高点的位置。这边很适合假日午后前来走走。那这边呢、整个园区其实实际上不会太大，只是从我们刚入口进来看到的就是餐厅。那餐厅的位置再上来就是这个教堂。好，然后教堂再下去，可能沿路就可以像这个有一些景观可以拍拍照啊，然后或者是假日或者可以晒晒太阳啊，来个午餐或野餐在这边都不错。OK， 我们刚刚在这个就是小小的那种礼拜堂的地方，就是休息了一下，然后目前已经是下午的5:00了，给大家看一下5:00。那园区的部分呢，它就是开到5:00，然后餐点是提供到5:00，那没有特别赶人啊，所以应该是慢慢的散场，可以看到大家其实慢慢的都已经离开了。那另外特别跟大家推荐一下，就是在这个小小的礼拜堂后面还有一个竹林步道，
那如果说有兴趣就是健行散步的话，是可以往步道后面去走走，就是如果白天早点来的。对，那听说走的时间大概花20分钟左右，那风景也蛮漂亮的。那现在差不多要散场了，我们会慢慢的就是从那边走下去，然后朝着刚刚入口的地方，就是也是同时是出口，准备开车离开了。哇，现在已经是太阳下山的时间，刚好碰到夕阳，超美的。山林里面看到今天已经接近，就是其实现在已经是关园的时间了。那他没有赶人，所以我们就慢慢的要离开。你看后面今天又碰到夕阳，超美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走在刚刚进来的时候拍照的一整排的，算是陆羽松吗？陆羽松的这一排走道，然后准备要走出去这个出口了。好，那这是今天帮大家介绍的小生之歌的部分。那它其实前身就是新鲜森林，然后改建之后变成小生之歌。那整个园区的风貌就是开始塑造的有点像森林的感觉，非常非常舒服。然后位在新竹的琼林，好，那推荐大家，如果说假日的午后不知道去哪里玩，那不妨来小生之歌走走，那心情会非常舒服，而且在这边非常适合野餐，然后带着小朋友来这里放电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风景也很美，可以来拍拍一些网美照。那今天小生之歌的景点就推荐到这里咯，希望你们喜欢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千万不要忘记帮我按赞、分享加订阅。那如果我有发现更多好玩的景点还有好玩的步道，我会继续推荐给大家哟。拜拜。